在越南，顺化是最经济的旅游目的地，客房平均价格为$43一晚。与此同时，顺化还超出宁平省，去年排行榜首位，位居榜首。安哥达还公布了亚洲市场上八大客房最便宜的目的地，为泰国乌龙府、印度尼西亚泗水、越南顺化、马来西亚古晋、菲律宾伊洛伊洛。 印度班加罗尔、日本成田和中国台湾高雄，在亚洲即将到来的泼水节、开斋节与黄金周、雄王节或越南南方解放日和五一国际劳动节等，4月和5月是策划外出旅游方案的最佳时期，为让游客尽享最优价格和最佳优惠的机会，安哥达值此旅游高峰期推出廉价目的地排行榜。尽管客房平均价格最低，但各目的地有望给游客带来许多有趣的体验。